陈小道长，王二坟头天天冒红光传鬼哭，你今晚可千万得镇住他呀！区区阴煞，本道翻手可灭。你们看好，哪来的阴煞？红光鬼哭不过是我和老头埋的机关，不把你们吓破胆，怎么掏你们口袋里的银子？活神仙，小道长真乃活神仙！您这通天法力，就是阎罗王来了也得给您磕头。哼！神仙个屁！阎王爷真来收我了！我和老骗子根本没埋过这种黑烟机关，这坟里真有鬼啊！总算成了。那群狗东西逼我舍弃肉身，改修玄鬼之道，正好拿你们这几个凡人进补。我的腿动啊！给我动啊！我们曝光！你一个凡人蝼蚁，怎会有此等重宝？活下来了。老骗子给我的破珠子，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这就是那个邪修的肉身。既然他是修仙者，他身上肯定有宝贝。这是储物袋，真的是修仙者的储物袋。打不开，一丝法力都没有，根本打不开！老天爷，你让我重活一世，在这吃人的世道里当个朝不保夕的流浪孤儿也就罢了，为什么连个最下等的灵根都不给我？仙凡之品，真就硬生生把我毒死在门外吗？全都是破烂，拿到金山也买不到半个馒头。穿越者的金手指，哼，一面只能吸收月光，修复二手破烂的破镜子。就算我把这魂幡修好了，又能怎样？没有灵根，我连催动它的资格都没有。等等，这镜子能修二手破烂，既然这邪修生前有灵根，那灵根我能不能用二手的？给我吸！给我吸！罢了，终究是命里无时莫强求。凡人就是凡人。啊！这是……我竟真的拥有灵根了！忍住，这鬼地方刚死过邪修，谁知道还会惹出什么乱子？还好，只是昏死过去了，应该要不了多久便能行转。要是真死在这儿，官府顺藤摸瓜查到我和老头身上，那麻烦可就大了。不行，
这破身子实在太虚了，再在这荒郊野岭吹下去，怕是真得死在这里。管不了你们了，保命要紧。你个天杀的狗官，不得好死！呸！活该！我就说这姓骆的道士是个神棍，可不是嘛？听说昨夜李员外家的小厮起夜，正好撞见这狗东西在后院假山里埋那些会冒鬼火的绿粉，当场拿了现行。何止李家，城西赵大户前接王寡妇，说是这骗子装神弄鬼，骗了好几10两雪花银。巡检司张捕头下了死命令，这次非扒他一层皮不可。暴露了，镇上谁不知道我是他扮鬼的小徒弟？现在出去，少说也得在牢里脱层皮。不是徒弟我不讲义气，实在是泥菩萨过江，自身难保，各安天命吧。瞧你这身破道袍，还鬼鬼祟祟的，想来你小子就是那个骗子手底下扮鬼的小徒弟吧？张捕头可是吩咐了，跑了谁也不能跑了你这小从犯。真是让大爷我好找啊！骨头像散架了一样。两世为人，好不容易有了修仙的希望，这破镜子变不出斩断铁锁的神兵，也变不出救命的灵丹。难道真要憋屈的死在这凡俗牢狱里？骆老头，骆老头，你醒了！小兔啊，真是没想到，老头子我敬命了一辈子，最后来在了这里，还把你这小兔崽子给连累了。老头，你别说这些了，留点力气。我这身子骨本就一身烂病，如今断了腿，肯定活不久了。等踢堂会审的时候，你就咬死了一切都不知情。我会将所有的罪责都揽下来。你年纪小，只要装得可怜些，那些县太爷顶多打你一顿板子，绝不会落得死罪下场。以后的路，你得自己走了。老头，我绝不让你白死，一定有办法破局。骆老头，你先别急着交代遗言，你老老实实告诉我，这颗金珠到底是什么来历？昨晚在坟地，这珠子爆出一团金光，活生生把一个修仙者的魂魄给炸碎了。我就知道，既然这东西在你身上显了灵，这事儿也就都告诉你吧。你一直以为老头子我只会些下九流的骗术，其实很多年前我逃荒到连云山脉，是见过真正的活神仙的。那老仙师看我可怜，收留我在观里做个扫地道童。我曾亲眼见他御使飞剑，一剑就斩下了一头比牛还大的狐妖头颅。我生来愚钝，体内没有灵根，注定与仙道无缘。临走那天，老仙师将这颗仙家辟邪金珠赠予我，说能保我一次性命无虞。我这一生什么下三滥的勾当都干过，直到那年冬天，我在雪堆里把你这小兔崽子给刨了出来，你当时饿得连哭的力气都没了。老头子，你别说了，省点力气。这些年咱们爷儿俩相依为命，虽然我没少对你呼来喝去，但在心里早就把你当成了亲骨肉。我总是信誓旦旦地说，混出名堂就会去看他老人家。
可我下山后染上恶习，活成了一个人人喊打的骗子，我哪还有脸回去？我怕脏了那清净的道观啊！连云山脉，落霞峰，伏龙观。等你出去了，拿着金珠去找老仙师，替我去他老人家蒲团前重重的刻上3个响头，就说弟子洛来子不孝，这辈子欠他的，下辈子做牛做马再还。连云山脉，落霞峰，伏龙观，我记住了。只要我能出去，我一定替你把话带到，替你多磕几个头。小托，那金珠既然能在你身上显灵，说不定你小子天生就是个修仙的种子，去求他仙法。连云山脉，伏龙观，我记住了。哟，老头咽气了，倒省了过堂挨板子的功夫。开门，把这小子锁了。老头死了，这笔烂账只能算在你头上。府主们群情激愤，县城老爷发了话，拿你顶罪，上家。刀下留人，张捕头，留人啊！孙老爷，大牢重地，你来这儿做甚？陈小道长，活神仙啊！昨夜若非您大展神威，用金光劈碎了那坟里的恶鬼，我孙某人一家老小就全完了。开枪！这里是500两纹银，苦主们的钱，我孙某人替活神仙10倍赔了。剩下的全给县城老爷和张捕头喝茶，谁敢动活神仙一根汗毛，我孙某人跟他拼命！还不赶紧把陈小道长的枷锁解了！没眼力见的东西！有钱能使鬼推磨，老头儿，你算计了一辈子，竟不如这阴差阳错的几百两银子。我师父的法体，我要带走。活神仙放心，小的这就安排上好的棺木。骆老头，你这辈子最喜欢喝这春风楼的掺水烈酒，今日便让你喝个够。你骗了人一辈子，临了，却想当个舍己救人的好师傅。可惜啊，你算盘打得虽响，但终究还是没算准这世道的规矩。不过也罢，阴差阳错之间，总算是让你徒弟我捡回了一条性命。骆老头，徒儿走了。骆老头，伏龙观我一定会去，一为替你磕头还愿，二为这茫茫人海，那是我唯一能抓住的仙缘了。没有法力，储物袋打不开。至于这邪修的奇幡，就算能修好，我也绝不能碰。没修为去学什么滴血认主，恐怕还没认主，我就先暴毙了。给我复原。七煞诀。全是天书，除了开篇总纲，根本看不懂。原来是配套的邪功。正魔之分，
在这吃人的世道，只要能活命，管他是黑毛白毛。但我还没疯，没人指路，对着一本邪功瞎练，万一走火入魔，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能量耗尽了，说这唯一能保命的底牌废了，接下来的路可怎么走？既然这宝镜能修复二手之物，能不能成，试一试便知。毫无动静，之前修复那本七煞诀，前后也不过10几息的功夫，难道这宝镜对佛门奇宝不起作用？成了！能量耗尽了，越是难以修复，越说明这东西来历极大。若是几下就能修好，我反倒要怀疑它的威能了。真晦气，这云水镇连个落脚的客栈都找不着。能不人多吗？伏龙门这次大开山门，广收门徒，方圆数百里想送自家子弟去学武的，全扎堆过来了。唉，现在的落霞峰脚下，怕是连只苍蝇都飞不进去。连云山脉、落霞峰，这2个地名都对上了。可我这2日四处打探，这镇上竟无一人听过伏龙观。盘踞在落霞峰上的，竟是一个赫赫有名的江湖门派——伏龙门。骆老头临死前绝不可能记错。数十载岁月沧海桑田，那道观叫伏龙观，这门派偏偏叫伏龙门。天下哪有这么巧合的事？镇民对这伏龙门主忌讳颇深，要么是那位老仙师心血来潮见了这凡俗势力，要么就是那仙师早已云游，这落霞峰被一群凡俗武夫给鸠占鹊巢了。无论如何，哪怕只有1/1000的可能，我也必须去这伏龙门里走上一遭。这具身体14岁，过了练武的年纪又如何？凭我2世为人的心智，只要寻个由头，哪怕只是混进去，当个最底层的扫地杂役，也足以探寻仙师的下落。陈大哥，你快看，那高台上站着的，肯定就是伏龙门的大人物了。大师，等会射炼开始了，你跟紧我。我爹把家里唯一的老黄牛卖了，才给我凑齐盘缠。我今天就算把命豁出去，也得进这伏龙门。入我伏龙门，须得有超出常人的毅力。1个时辰之内，顺着藤条爬上崖顶者，方为合格。中途掉落或是超时，统统遣送下山。开始！这副破身子骨太虚了，再这么爬下去，绝对会脱力掉下去。只能找个隐蔽角落，用宝镜恢复体力了。陈大哥，加把劲儿，你一定可以的。好小子，你也加。小心！大师，抓稳我的藤条，千万别松手！陈大哥，我的手好痛！别说话，抱住藤条！
不，我不能掉下去。这是爹好不容易才给我换来的机会，我一定要加入伏龙门。陈大哥，谢谢你拉我一把。小小年纪，如此歹毒的心肠。好险！若非借宝镜瞬间恢复体力，最后这10几丈我绝对撑不下来。陈大哥，我明明没在规定时辰内爬上崖顶，为何没有被遣送下山，反而被留在了这里？大石，你不必惊慌。你们虽未过关，但方才展现的毅力，定是被门中执事看在眼里了。尤其你痛失一目，依旧坚持，伏龙门看重的不只是根骨，更是心性。真的吗？你们几个确实没按时登顶，你们毅力不错，这也是破例留下的原因。但我伏龙门唯才是举。小子，你多大了？练过变灵之法，难怪我过关了，还被单独拎出来。回执事的话，小子不敢欺瞒，今年14岁了。哼！执事名剑，小子自幼孤苦，仰慕贵门风采，深知根骨平庸不符规矩，但哪怕在门中做个扫地劈柴的，只要能一睹豪侠风采，也就心甘情愿了。这才鬼迷心窍，隐瞒年岁，求执事网开一面。这是小子偶然采的一株大药，借花献佛，孝敬执事，全当赔罪。你这小子倒真识趣，不过门规森严，留下你们并非同意入门。你们还需回答一个问题，你也不例外。只要这问题答得让我满意，我便让你们统统入门。拿了我的100年紫血参，还把受贿说成恩赐，老油条！多谢执事成全，执事请出题。听好了，假设有7个身负重伤的同门被困绝境，而你们手中只有3枚能吊住性命的丹药以及4把快刀，刀只能挥4次。如何能将这3枚丹药均匀地分给这7人吃下，从而延长存活时间，等到救援？执事，可以将3枚丹药并排放在一起，用4把刀分别切下去，切成细末，混在水里分成7碗，大家就都能均分药效了。你呢？7人分3枚救命丹药，怎么分都是活不了的。既有4把刀，那就干脆挥出这4刀，送其中伤最重的4人解脱。剩下3人，1人1枚完整丹药，死局之中气足保车，方能留下火种。好狠的心性！伏龙门规矩不可破，你年纪超限，这独眼的小子更是资质奇差。若直接破例收你们做正式弟子，难堵门内悠悠众口。念你们毅力尚可，先去后山残经阁做个打杂扫地的杂役。若是以后做事勤勉，说不定也能有机会成为正式弟子。多谢执事老爷，多谢执事老爷。画大饼，没有背景的残废，靠扫地出人头地，不过是上位者的廉价施舍，小子定当勤勉。总算是收拾妥当了。陈大哥，我到现在都还觉得像是在做梦一样，咱们居然真的进了伏龙门。我爹说过，只要肯吃苦，铁杵磨成针。只要我在这里好好干，等学了真本事，就下山去把我家的老黄牛给赎回来。是啊，只要留下来，总归是有盼头的。杂役的活计繁重，但这也正是最完美的掩护。只要能接触到藏经阁内的基础典籍，我就能弄懂那些古文字的含义。早日修仙，才是正道。怎么可能？我现在的警觉，竟然丝毫没有察觉到
门外有脚步声靠近，您老是……手脚倒是挺勤快。老朽免贵姓魏，名魏通，是这藏经阁的管事。孙执事昨日知会过了，想来就是你们两个小家伙了。见过魏管事。不用叫得这么生分。老朽在这藏经阁待了很多年，你们若是不嫌弃，以后叫我一声魏老头就行了。魏老伯折煞小子了，以后我等便归您管辖，但凡有差遣，魏老伯只管吩咐便是。是个懂事的小子。既然来了这藏经阁，规矩得先交代清楚。阁内1楼存放的多是些杂经古著，你们每日清晨须得将书架擦拭一遍，切记不可弄坏了典籍。至于外头的演武场，落叶须得在午时之前清扫干净。魏老伯放心，我等谨记在心，绝不敢越雷池半步。只要守规矩，在这干活倒也清静。去前面领了家伙事，开始干活吧。老朽要去阁外晒晒太阳喽。走路无声，拐杖落地无音，这伏龙门果然藏龙卧虎。走吧，该干活了。大师，我昨日教你的那几句回话，你可记熟了？陈大哥，都记在心里了。若是遇上面色不善的正式弟子，便低头退让，只说师兄武功盖世，小人眼拙。若是遇上管事问话，就专挑他们爱听的奉承，绝不乱接话茬。藏经阁那魏老头随口指点的吐纳站桩之法，竟真让我这气血两亏的身子充盈了起来。这老头绝不简单。这半月我旁丘侧击，这伏龙门果然是几十年前凭空崛起的。更可怕的是，那位常年闭关的门主曹野，竟是个修仙者，门内无人知晓老仙师的存在。这其中的隐秘深不见底，我现在只是只蝼蚁，贸然探查必死无疑。先折服，解开储物袋才是当务之急。借着打扫藏经阁，翻阅古籍，总算把这些古字认全了。这确是一部能引凡人入道的功法，但从第2层开始，这功法的诡异就藏不住了。强行抽离生魂，祭炼魂幡，利用魂幡将生魂转化为阴魂，从而产生阴煞之气，反哺自身，加快修炼速度。常年吞吐阴煞之气，煞气侵蚀五脏六腑。到了后期，阴煞入脑，轻则走火入魔，神志癫狂，重则直接被阴魂反噬，神魂俱灭。万幸，这七煞诀的第1层，并不需要生魂祭炼，而是实打实的水墨功夫。只要修成第1层，引气入体，哪怕只有一丝微末的法力，我也能打开那邪修的储物袋。陈大哥救过我的命，外头的活计我全包了，谁也别想扰他清静。第27个大周天循环，常人每日运转4、5个周天便是极限，贪功必死。若无宝镜吊着命，我这种绝路练法早暴毙100回了。死啊！整整半个月，日夜不停的风莲，却依旧感应不到一丝气。难道我体内这2手灵根，连最不入流的伪灵根都不如？
凌啸早就十不存一了，没有退路。就算是块朽木，我也要生生凿开这仙凡的壁垒！毫无动静，撑不住了。啊，这是……成了。炼气1层，法力已生。仙凡之别，我跨过来了。陈大哥，你起了吗？时辰不早了，咱们该干活了。天竟已亮了。枯坐一整夜，竟犹如白驹过隙。突破炼气1层，浑身仿佛有使不完的力气。好，这就来。这位老头到底是什么来头？随便传授的一套基础养生法，竟能如此不可思议的平复修仙者的心境，这绝不是江湖上的大陆货。走吧，先去吃点东西，再去前山演武场扫雪。下盘要稳，出拳要狠。大石心思单纯，至今以为瞎眼是个意外。没有掀翻棋盘的实力之前，所有的愤怒都只是无能的犬吠。以前我还是凡躯时，看这些武功招式犹如一团乱麻，但现在原本迅猛无比的拳脚，竟如此缓慢僵硬。每一拳的轨迹、发力的节点，全都是破绽。招式僵硬，气血滞涩，这所谓的武林绝学，在仙道面前，竟是不堪一击。大石，别看了，赶紧把这片扫完。待会儿还得去库房搬炭火。看着没，小爷我这套拳法练得多快！哟，师兄，新发的衣服脏了，没长眼的东西，滚远点，弄脏了我的衣服，你赔得起吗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你自己站得太靠外了，还敢顶嘴！今天小爷就教教你规矩。你找死！哎呦，师兄息怒，师兄息怒啊！这小子手脚笨，不长眼，冲撞了师兄，实在该罚。师兄您是何等身份，前途无量的人中龙凤，何必跟我们这两个杂役一般见识呢？若是为了我们气坏了身子，脏了您的手，那可就是我们万死莫辞的罪过了。您大人有大量，就把我们当个屁，给放了吧。哼，算你还有点眼力劲儿。今天算你们运气好，以后走路招子放亮点，再惹到小爷头上，非废了你们不可。我们走。陈大哥，扫雪吧。陈大哥，其实不用这么破费的，我这衣服也就是撕破了一道口子，
回去找根针线缝缝，还能对付着穿。行了，别啰嗦。这鬼天气，你若是冻病了，那藏经阁的活计，难道让我一个人全包了不成？这买衣服的钱算我借你的，等你以后发迹了，再还我便是。你好好在这屋外避避风，等着我。你们杂役的灰衣都在最里头那个角落，自己进去随便挑一套合身的便出来，别在里面瞎转悠，弄乱了其他堂口的衣服。多谢管事。该死的瞎子，真会死！等过了这段日子的考核期，本公子非找个机会把那瞎子的另一只眼睛也给废了不可。还真是冤家路窄啊，倒真是个好地方。我正愁没法启用阴魂幡，既然你自己撞上门来，那便借你招魂一用。去！这就是生魂吗？第一次动手，我竟没有半点惶恐，反而觉得兴奋。看来我骨子里还真有几分当魔道巨破的潜质。你还认得我吗？认得，你是今早那个扫地的杂役。在被彻底炼化前，竟还有搜魂盘问的蹊跷。把你家世背景如实招来。我叫赵子腾，是云水镇外富户家的少爷，在门内并无靠山。毁尸灭迹，死无对证。这库房四通八达，侧门众多，就算上头追查，谁又能凭空指认一个毫无武功的杂役能让一个大活人凭空蒸发？1个月前，赵公子失踪那晚，你当真一直在柴房睡觉，未曾听到任何动静？消息明鉴，小人那晚扫雪累坏了，倒头便睡得死沉。赵公子那是何等金贵的人物，小人连多看一眼都不敢，哪能知道他的去向啊？算了，这小子连半点内力都没有，问他也是白问。估计那赵子腾是受不了苦，自己连夜逃下山，或者失足跌落悬崖了。晦气，白费这1个月功夫。走吧，上头也不打算查了。死无对证，这桩悬案算是彻底翻篇了。杀气透骨，痛如刀绞，但这魔功的进境简直快得让人上瘾。阴魂的力量消耗太快了，果然，宝镜能修死物草木，却干预不了神魂轮回。此路不通，既然修不了魂，那就补给他养料。这狂暴的草木煞气我吸不了，但用来喂你，正合适。取之不尽的灵药，便等同于无穷无尽的修为。滚出去！想吞我的神智，做梦！阴煞入脑的前兆，看来这捷径的代价来了。必须在这隐患彻底爆发前，找到护住神魂的法门。这魏老头随手传授的一套热身把式，竟真能压制住魔宫的反噬。
日后必须多去他跟前走动。若能弄到更深奥的法门，走火入魔的隐患便能彻底拔除。陈大哥，你这套养生法练得越来越有气势了。我刚才瞅着你那呼吸连绵的，都快听不见声了。门派里的伙食养人，你小子倒是生了副好体格。走吧，去前山扫地。陈大哥，这阵仗好吓人，库房里的兵器这几天都快搬空了。大乱将至，干好你的活，别多嘴。伏龙门这些年疯魔般扩张，底下的归降势力全靠扣押家眷强行压制。如今三大派结盟死守，门主曹野这是要毕其功于一役，彻底称霸连云山脉了。这可是数千人的江湖绞肉机，人命如草芥。对我的阴魂分来说，简直是一场饕餮盛宴。只要我能在战场上立下奇功，晋升门派高层，便能名正言顺地见到那位神秘的曹门主，探寻老仙师的下落。恶鬼对凡人而言无形无相，在混战中放出恶鬼吞噬易散的生魂能量，神不知鬼不觉，一石二鸟。武学有了，气血也不能落下。来！给我愈合！飞花祝月。法术结合武学，自保无虞，万事俱备。只是我该如何以一个14岁、手无缚鸡之力的杂役身份，合情合理地加入到这场血腥的争斗中去？飞花逐月，片叶不沾身，真是一把好剑。敛息诀，只要穿上它，就算修仙者当面，也只会把我当成毫无修为的凡人。底牌又多了一张，只是这修为只有一团残魂支撑，提炼出的煞气品质太差了。若无心魂补充，炼气2层遥遥无期。必须想办法弄点残魂补给。城乡的兵刃连夜下山，连骆家峰都实行了严苛的宵禁。一统连云山脉的大战马上就要打响了，只要能混进那片绞肉机里，战场上易散的无主残魂，取之不尽。陈大哥，天亮了，咱们该去练功了。来了。陈大哥，其实今日是我生辰，我爹以前说过，过了今天我就10岁了，是个大孩子了。可惜爹不在身边，不然肯定会给我握个鸡蛋吃。大石，生辰快乐！等忙完今天的活，大哥带你去山下伙房，弄只烧鸡给你解解馋。真的，谢谢陈大哥。怎么可能？我现在的五感竟然连一丝脚步声都没察觉到。这个老头到底是什么人？见过魏管事。见过魏管事。你们2个小子不用去扫地了，老朽今日来是有一件差事要交给你们。门主下了严令，这次倾巢而出，务必要将断水帮等3家余孽一网打尽。前方厮杀地界广阔，各堂口人手捉襟见肘，山上所有能跑能动的杂役全数调拨随行。
你们2人跟着车马下山，在阵线最后头，负责生火造饭，搬运伤员。管事，这刀剑无眼，我等去了，怕是……莫怕，杂役车马都在阵线最后头，甚是安全。只要你们这趟差事不出差错，算作一份苦劳，破格提拔你们做个正式弟子，也并非不可能。终于有借口下山了，数千人的惨烈混战，正是我那阴魂幡的天然宝库。至于后方安全，一旦被突袭，杂役就是第一批被波及的替死鬼。但凭管事吩咐，我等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这几天好好准备一下吧，到时自会有人通知你们拔营的。陈小子，有一阵子没见你了，你小子这是吃了什么仙丹妙药不成？身子骨竟长得如此快了。管事，不过老朽看你印堂有些发黑呀。年纪轻轻的，莫不是夜路走多了，沾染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？若是你自己压不住，可是要折寿的。他看出来了，他竟然隐晦地点出了我体内的煞气，气血衰败，毫无灵力。他到底是个深藏不露的修仙者，还是仅仅精通风水看相的凡俗奇人？为老伯救命！小子最近确实常做噩梦，夜里总觉得浑身发冷，是不是惹上什么不干净的东西了？求老伯指点迷津。不必惊慌，老朽倒确实有办法帮你化解一二。求老伯赐法。不过这也得等你能从这场大战中全虚全伪的活着回来再说。这老头日后必须得多加提防了。陈大哥，这鬼地方阴森森的，连个鸟叫声都没有。你说咱们一会儿要是真跟人火拼起来，药王谷的高手会不会从这林子里突然杀出来啊？天塌下来有高个子顶着，咱们不过是个烧火做饭的杂役，就算真有埋伏，前头那200多号拿刀的好手也不是摆设。少说话，多干活，莫要招惹是非。伏龙门这次不集结主力直捣黄龙，反而将人手化整为零，四面出击，这是怕3大帮派在外围暗藏骑兵，要来个斩草除根。更妙的是，这支杂牌军的带队之人，竟是当初收了我100年紫血参的孙长雄之士。只要寻个合适的契机，展露一点价值，顺理成章地摆脱这杂役身份，便大有可为。诸位，都说说吧。再过2个时辰，便要对10里外的枫林庄动手了。孙某实属看不懂上面的调度，何必将人手拆得七零八落，跑到这鸟不拉屎的地方来受罪？孙执事，伏龙门行事向来霸道绝伦，上面那些大人物的心思，哪是我们能猜透的？不错，凭咱们这般竭泽而渔的做派，若不是门主深不可测，这江湖上早没咱们立足之地了。哼，我等如今也只能把脑袋拴在裤腰带上，陪着执事走这一遭。报，孙执事，属下已在枫林庄外摸查了一番，却发现了一桩极诡异的怪事。庄子里一个喘气的都没有，连个巡夜火把都没点。属下用石子和尿明暗号试探，毫无反应。你可看仔细了？那枫林庄里藏着不少贵重之物，绝不可能连个驻守的人都没有。属下敢拿脑袋担保。庄内静得可怕，而且外围泥地上并无车辙与脚印，根本没有半点仓促转移东西的痕迹。既然不知情，为何会莫名其妙地摆出一座空宅子？难不成是药王谷察觉了风吹草动，提前转移了？就怕这摆明了是个陷阱，说不定那庄子里布了什么杀阵，就等着咱们进去送死呢。那依你的意思，咱们这100来号弟兄就在这儿干看着，违抗门派死令，不战而退？当务之急，必须先派几人探探里头的虚实，
枫林庄空无一人，急需炮灰探路。我等待的立功契机来了。孙执事，咱们何必为这事儿犯愁？这次门中不是配发了不少随行杂役吗？探路这等粗活，让他们去办也就是了，死了也就死了。咦，是你小子？小人陈拓，见过孙执事，难为执事大人还记着小人。小子，几月不见，个头倒是长了不少。怎么，咱们伏龙门的伙食就这般养人？说起来，咱们倒还真有缘，你竟分到了我的队里。孙执事，诸位大人，小子刚才添茶时听到了几位大人的谈话。小子虽是杂役，但也有一腔热血，想为伏龙门立功。弟子不愿一辈子做杂役，恳请诸位大人给弟子一个机会。小子，你胆子倒不小，一不会武功，二没计谋，唯一的优势就是长得比较人畜无害，这可是随时要送命的差事。我看你是想出人头地，想疯了。回大人的话，我不怕死，而且我并不是一点武功都不会。哦，你会武功？为何那天考核的时候，你半个字都没向我透露？孙执事明鉴，弟子曾在武馆里做过几年学徒，从小痴迷武道，也学了点庄家把式。后来遭遇变故，患了场重病，这武功便被迫放下了。考核那日，弟子深知自己那点三脚猫功夫不值一提，直到入了门，每天旁观师兄们练武，看着看着，心里的那团火就又烧了起来，这才照猫画虎，把以前的底子重新捡了起来。试探我的武功底子。好小子，倒是我孙某人之前眼拙了。此前考核时，竟丝毫没看出你小子还有这等身手。既然你有如此手段，我现在便做主，认你为正式弟子。今夜探路之责便由你来。若能顺利探明这枫林庄虚实，回去之后，我保举你升为内门弟子。多谢执事大人栽培，弟子定不辱使命，肝脑涂地。想要在这乱局中自保，就必须把主动权握在自己手里。这探路先锋正合我意。连半点生机都察觉不到，实在有些诡异。药王谷的人去哪儿了？这庄子里到底布了什么局？孙长雄猜得不错，这枫林庄果然提前收到了风声，但他们没有逃，而是将计就计，布下了一个要把伏龙门200号人马技术坑财的死局。好精巧的暗格，严丝合缝到了极点。若非我探查了那道灵石，哪怕我有着炼气1层的修为，也根本察觉不到自己已然置身于50-60个杀手的包围圈中。狮子搏兔，亦需全力。我不过才堪堪踏入炼气1层，若是太过托大，早晚得在这世俗江湖的阴沟里翻船。不过这暗格开凿的极深，固然完美收敛了气息，却也大幅削弱了他们对外界的感知。我方才动用法器，根本没有发出半点声响，他们一无所知。百草清灵丹，那情报没假。药王谷为了今夜的独掌伏击，特意给精锐赏赐的解毒圣药。现在退出去，将消息如实禀报给孙长雄。孙长雄生性多疑，定会盘问我如何制服敌人的。退一万步讲，就算他信了，顶多算我一个探路的苦劳。既然你们不把杂役当人看，我又何必去管你们这群江湖草莽的死活？顺水推舟，
把孙长雄和那200号人马放进来，等他们深入庄内触发毒障，这50-60名杀手暴起发难，届时庄园是一处绝佳的灵石宝库。等到双方厮杀正热，孙长雄陷入绝境之时，我再适时出手。微末的苦劳，哪比得上雪中送炭的救命之恩？携此大恩，足以换取伏龙门高层的绝对信任。底牌在手，进退有我。回禀孙执事，诸位堂主，弟子已将那枫林庄上下摸了个通透，整个庄子半个人影都没有。里头情况如何？可是如探子所言？执事明鉴，弟子大着胆子摸进了他们的库房重地，发现里头的药材、丹炉，甚至是兵刃都原封不动堆放着。想来这帮人是吓破了胆，仓皇逃命，竟连这些金贵之物都没来得及转移。好小子，你果然没让我失望。实不相瞒，你此去探路，我心中依旧有几分不放心，暗中又增派了几个好手，远远跟在后头摸查了一番。他们传回来的消息与你所说的一字不差，看来这枫林庄确实已是人去楼空了。既然你立下此等功劳，孙某向来言出必践。从今日起，你正式升为我伏龙门弟子，我会上报门中为你请赏。多谢执事大人再造之恩。既然你摸熟了地形，一会儿便由你带路，传令下去。柳大师等一众杂役留在原地收拾驻地，其余各堂口人马即刻集结，随我进庄清点物资。禀执事，属下2人已将前中后3进院落皆搜查了一遍，没发现半个活人，也没有任何引火的消食猛火油之物，确是空城无疑。弟兄们，进庄！入庄后切莫大意。黑虎堂分出1半人手把住前后庄门，清风堂的人随我去庄亭封锁库房。哼，这药王谷还真舍得下本钱，这么大个摊子，说不要就不要了。看来这帮孙子是真怕了咱们了。我总觉得此事透着几分蹊跷。此次奇袭，连咱们自己的弟兄都是临阵才知晓目标。他们既然能撤得如此干脆利索，必然是提前得到了风声。这消息是怎么走漏出去的？孙执事，这有什么稀奇？咱们麾下这几千号人马鱼龙混杂，各堂子里保不齐就有哪位是昔日跟3大帮派穿过同一条裤子，底下人暗通区块的勾当，以前又不是没发生过。等此番战事了结，我定要让刑罚堂好好清洗一番门内的硕鼠。猎物入局，暗处的人要动手了。不好，这是快闭气！该死！这帮枫林庄的杂碎，竟然布下如此阴毒的杀局！孙执事，此地不宜久留。这毒物太过古怪，我等虽已在第一时间闭气，但这氯气竟能顺着周身毛孔往里渗。我现在的内力运转，已经开始出现滞涩之感了。李堂主所言极是，这毒物若是吸入过多，只怕神仙也难救。咱们先想办法突围离开这庄子，只要撤到外头，再图后继。终于乱起。孙执事，走。看来你们就是带队之人了。地上那个昏迷的，给我抓活的带回去交差。至于这2个，就地格杀，一个不留。就凭你们几个见不得光的老鼠，也想留下我等？真当我黑虎堂是泥捏的不成？哼！你们若是全盛时期，我等或许还忌惮3分。可你们已经身中了我药王谷的软筋杖，哪怕闭了气，这毒素也会慢慢发作，你们只会越来越虚弱。
我们只需在此拖住你们，用不了半炷香的功夫，你们就是砧板上的鱼肉，最终也是死路一条。既然横竖都是一死，老子今天就拉你们几个一起垫背！杀一个够本，杀2个赚1个。两位，强弩之末的滋味如何？别跟他们废话了，免得夜长梦多。一起上，解决他们！什么人？是你小子！没想到，在这种境遇，两位堂主还记得在下，真是陈某的荣幸。陈兄弟深藏不露，今日相救之恩，我等没齿难忘。等回到门中，定当……不必了，既然你们已经亲眼看见了我动手，知道了我的底细，那就还是请两位安心上路吧。第10团本源灵光了，应该足够了。再吸下去，恐遭功法反噬。第一次连败5人，竟毫无波澜，反而兴奋。七煞诀的煞气侵蚀潜移默化，我绝不能变成被力量支配的疯子。心脉尚在，法器充能完毕，救命的投名状也作实了，是时候离开了。孙执事，您终于醒了。陈拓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这是何处？昨夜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赵堂主他们呢？孙执事，这里是枫林庄外10余里的密林。昨夜真是太可怕了，那毒物来得太快，弟子吸入了一点，四肢发软。恰好看到赵堂主劈死了一名黑衣杀手，那杀手怀里掉出一个白色瓷瓶，弟子病急乱投医，吞了一颗，果然好受了许多。可等弟子探出头，却看到您倒地不醒，而赵堂主和李堂主已经被黑衣人死死围住，眼看是不活了。什么？弟子当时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：您对弟子恩重如山，弟子就算拼了这条烂命，也绝不能让您死在那些杂碎手里。趁着杀手围攻2位堂主，弟子将您拖入隐蔽角落，把剩下的解药给您喂了一颗，然后背着您顺着暗沟一路逃了出来，摔了这一身的伤，才侥幸逃到这里。天不亡我，好小子，好兄弟！我孙长雄在江湖上见惯了背信弃义，没想到今日竟被你一个少年郎从鬼门关拉了回来。陈小子，你听好了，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我孙长雄的过命兄弟。只要能顺利回到宗门，我拿人头担保，定要将你保举进执法堂，做我的嫡系副手。孙大哥折煞小弟了，小弟只是做了该做之事，哪里敢奢求如此厚报？别说了，此事就这么定了。当务之急是我们必须尽快赶去与其他散路会合。昨夜之举太过蹊跷。孙大哥，怎么了？前面有马蹄声，至少有近100骑。先下马，躲进旁边的灌木丛里，看看来路再说。是自己人，是执法堂的吴执事。
老吴，是我，孙长雄。老孙，你他娘的居然还活着！老吴，你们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们不是去攻打翠竹山庄吗？怎么会落得如此田地？别提了，娘的，我们中计了！翠竹山庄根本就是空的，老子带人刚一进去，四面八方就射出了连弩和毒烟，庄里的精锐早就埋伏在里面，就等着瓮中捉鳖呢。啊，看来整个伏龙门的奇袭计划已经被人泄露出去了，三大帮派就等着我们往里钻。对了，老孙，你带去的人全军覆没，就剩你一个逃出来，这小子是谁？老吴，你可别小看这小子，他叫陈拓。若不是这小子昨夜在毒雾中拼死相救，我孙长雄的骨头早就在枫林庄里凉透了。他是我的救命恩人，等回了门派，我便要引荐他入我们执法堂。小兄弟好胆色，既然是老孙的兄弟，以后便是一家人了。不敢，不敢。事不宜迟，这里的消息必须立刻传回总堂。走，我倒要看看其中到底有什么蹊跷。驾！吃里扒外的东西，行行行！奇袭吃亏，肃清内鬼。这头名为伏龙门的贪婪巨兽，在震怒过后，终于要露出它最稳健的獠牙了。全军止步！风象正对谷口，土里藏着硫磺与火油，药王谷的人想用毒火把我们全困死在这葫芦口里。前锋营退后30步，弓弩手换火箭，目标两侧高坡枯林，放！孙执事，那陈拓在攻打铁剑山庄要塞时施展的身法诡异刁钻，刑罚堂的人看过了，那分明是藏经阁顶层被束之高阁的禁忌武学，一个扫地杂役偷学门槛极高的顶层功法，按照门规，这可是重罪，刑罚堂为何还不拿人？重罪？他仅仅用了1年时间，就从一个初出茅庐的小卒，连破三大帮派13个至关重要的堂口，他一个人抵得上咱们半个堂口的战力。门主亲自发了话，只要他能破阵杀敌，什么狗屁门规，统统给他让路。门派不仅不追究，还要把最好的资源倾斜给他。在绝对的悟性与实力面前，规矩就是用来被踏碎的。狂妄庶子，破我守山剑阵，毁我100年根基，老夫今日定要让你付出代价。你的废话太多了。哪里走？陈拓，这1年你屡立奇功，用赫赫战功证明了你的实力。门主有令，暗刺堂出荐，特破格提拔你为暗刺堂副堂主。如今这青州江湖上，谁人不知你鬼影剑客威名？连铁剑山庄的长老都折在了你手里，这副堂主之位，你当之无愧。
炼气3层巅峰，这第4层当真是一道瓶颈。无论如何冲击，依旧是差那么一丝。想要突破，唯有继续增加藩内灵石基数。又要去掠夺他人的灵石了吗？1年了，以前动手，心中多少会有波澜与权衡。可现在，看着鲜活的生命在剑下凋零，心中竟如同一潭死水，甚至本能地生出对生命的冷漠与掠夺的渴望。这种不受控制的情感剥离，太可怕了。我想修仙，想长生，可我绝不想修成一个没有感情的怪物。见过陈副堂主。3日后，奇袭铸剑峡，这是铁剑山庄最后的命脉。传闻那天罡剑阵威力惊人，可惜那名负隅顽抗的内门执事的残存灵石，早就在我的黑煞幡里把底细交代得一干二净了。只要拿下此地，我这副堂主的副字便能顺理成章地摘取。1年了，我费尽心机爬到这个地位，为的根本不是权力，而是那位门主曹野。可他却始终神龙见首不见尾，仿佛这场生死争斗只是一场无关痛痒的棋局。莲谷堂，无论交战地点多远，战后必收敛所有遗体运回落霞峰，美其名曰归藏，布下大阵聚拢残存气运。哼，糊弄江湖草莽的鬼话。一个修仙者大费周章地收集凡人躯体，这背后隐藏的目的，内部清洗了一轮又一轮，连高层都杀了好几个。绝密情报依旧在莫名外泄。以伏龙门的庞大势力，本该早早吞并3大帮派，这场仗却硬生生拖了1年，两方死伤无数。每一次情报外泄，换来的都是双方更多的人员伤亡，仿佛有人在幕后刻意控制着这场大战的节奏，制造更多的牺牲者。如今3大帮派覆灭只在旦夕之节，等庆功宴上论功行赏之时，那位闭关多年的曹门主便会亲自现身。只要能见到他，我这1整年的蛰伏与厮杀便算没有白费。这究竟是不是一场收割生机的死局，到时一验便知。大师，这么晚了还在练呢，你倒是用功得很。陈大哥，外面的人都怕陈大哥，叫他鬼影剑客，说他踩着无数尸骨上位。可在我心里，他永远是那个在雪地里把我刨出来，给我饭吃，教我武功的亲大哥。只要他一句话，前面是刀山火海我也跳。这套猛虎拳练的倒是有几分火候了，气血也充盈了不少。几瓶运血丹和虎骨丸，对你现阶段打熬筋骨大有益处，别舍不得吃。陈大哥，这太贵重了，这1年来我都不知道拿了你多少好处了。我这寸功未立的，整日躲在后方享福，实在没脸再收你的东西了。少跟我来这套虚的，你叫我一声大哥，我自然拿你当亲弟弟看。给你你就拿着，早日把武功练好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报答了。仙凡有别，我终有一日要查清伏龙门底细，寻老仙师踪迹，踏入修仙界。我不可能庇护你一辈子，只能在离开前让你有在这吃人世道里自保的本钱。陈大哥，我听底下人说，几日后咱们暗刺堂要去攻打铸剑峡，我也想跟着去，就算是给你牵马递刀打个下手也成。不行，铸剑峡凶险异常，你实战火候未到，现在去了也是白白送命。这几日你老老实实待在落雁谷，刚才看你打拳，下盘沉稳还差了一丝，你把老树盘根那一事再好好琢磨。等我回来，可是要亲自考教你的。
是，陈大哥放心，我一定不偷懒。武功高绝至此，我与薛铁联手竟走不过10几招，只是不知他这排兵布阵的谋略，是否也如他的剑法一般骇人。陈副堂主都已经准备妥当了，随时可以拔营。陈副堂主，这祝剑侠可是一块难啃的硬骨头，里头坐镇的铁面剑徐铁山，可是个狠茬子。江湖上一直有传闻，说这徐铁山早年间曾以后天巅峰的境界，拼死杀过一名传说中的修仙者。虽说多半是假的，但我们可得防着点儿。薛铁说的没错，那传闻不管是真是假，空穴来风必有其因。后天武者杀死低阶散修，并非全无可能。若是此人当真杀过修仙者，肯定得到了修仙之物，到时候将其抽魂拷问，定有意外收获。传闻不可尽信，但也绝不可轻敌。严格按计划行事，各司其职，切莫乱了阵脚。是。出发！伏龙门的狗贼，莫以为占了些便宜，就能吞下我铁剑山庄的100年基业。今日有我等在此，祝剑侠便是你们的葬身之地。别跟他们废话，有种就放马过来，且看我山庄剑阵如何将你们彻底击溃。杀！铁阵！左路第3队，攻他们下盘空门；右路莫管外围，切进去打乱他们步伐。中路的人散开，从两侧包夹而上，不要硬碰硬。陈副堂主，这天罡剑阵防守严密，若是中路散开，岂不是将策略全暴露给了对方？如此乱打一通，只怕伤亡更重。薛铁所言有理，依我看，不如集中好手，强行撕开一道口子。就按我说的做。若有违令，门规处置。变阵，尊副堂主令！怎么会这样？那小子是谁？为何一眼就能看穿天罡剑阵的弱点？如此年轻，难道他就是那个凶名赫赫的鬼影剑客？不行了，剑阵乱了，挡不住他。若是徐长老出关就好了。撤！让所有弟子往后山撤！贼首要逃！你们2人留在此地，继续指挥清剿残敌，不可乱了阵脚。那几个逃跑的头目，我去追。这2人皆是好手，短短几息间，竟连反抗的痕迹都没有就被抹杀，好快的剑！贪生怕死，临阵脱逃，置同门性命于不顾，该杀！难不成此人就是薛铁口中那位坐镇此地、杀过修仙者长老徐铁山？
哪里来的毛头小子？真气外放逼人，定是那徐长老无疑。黑煞灵体正在寨门混战中汲取能量，一时半会儿换不回来。也罢，正好拿你验证一番我这1年的凡俗武学。好诡异的身法。这小子看着年纪轻轻，身法飘忽不定，剑招竟没有半点多余的防守，全是直取要害的杀招。挡住！小子，你是何人？老夫的佩剑乃天外云铁千锤百炼而成，怎会在你那黑剑下如同纸糊？你手中究竟是何等神兵利器？在下名号不足挂齿，倒是听闻铁剑山庄徐长老早年曾杀过一位修仙者，不知此事是真是假。不错，老夫当年确实杀过一个自命不凡的修士，那厮仗着会几手突前法术，便目中无人，还不是被老夫一剑斩下头颅？小子，你到底是谁？凡俗武学验证完毕，不动用法力，我足以与先天高手正面缠斗，速战速决，没必要再浪费时间了。管你是谁，真以为仗着一件利器就能稳胜老夫？老夫真正的手段还未使出呢！不好，连黑剑都能损伤，这飞针是法器。你竟能挡下这飞针？不可能！此针乃是仙家之物，无坚不摧。你那黑剑到底是什么来历？小子，兵器脱手可是大忌。什么？御物之术，这是修仙者的手段。先天真气气血如炉，对阴寒能量确有克制，但在绝对的修仙手段面前，也不过是螳臂当车。现在，你一个后天武者，凭什么能杀得了修仙者？把当年的经过一字不落的吐出来。那人伤势极重，连站都站不稳。我躲在暗处，从背后一剑重创了他的命脉。果然是吹嘘，一个重伤垂死、法力枯竭的炼气初期倒霉蛋，被凡人武夫偷袭捡了漏。从他身上，你搜到了什么？一粒灵药，我吞了，突破了先天。一枚蓝色飞针，还有一块巴掌大小、似玉非玉的薄片，我用真气催动不了，一直贴身带着。似玉非玉的薄片，玉简，没有法力，凡人自然打不开。千丝针，以上古妖兽千丝蛛本命蛛丝炼制的上品法器，无声无息，专破护体罡气，难怪连我的黑剑都能伤到。玉简上说，这千丝针一套足有6枚，6针齐出，神鬼难防。虽然现在只有1枚残品，但我有宝镜在手，只要将这枚修复，再复制出另外5枚，便能凑齐这套杀戮大阵。底牌绝不能外泄。这1年来暗中苦练的基础法术，用来对敌尚显生疏，但用来善后，却是再好不过。
该回去交差了。此二人负隅顽抗，已被我彻底镇压。这两人联手，就算是我也得苦战百合。他追出去不过一炷香的功夫，竟然毫发无损的将他们全解决了。臣父堂主威武，只是您追击之时，可曾见到那位镇守此地的长老徐铁山？此人在青州成名已久，一身剑术高明，我等一直提防他杀出，可从始至终，他都未曾露面。难不成此人见大势已去，独自一人逃了？若真如此，倒也算省了咱们一番气力。否则以此人的剑术造诣，即便你我三人联手，怕也未必能轻易将他拿下。我追了一路，只见到这两名头目，并未发现那徐铁山的踪迹。想来此人确有先见之明，提前脱身了。逃了也好，当真是侥幸避过一场硬仗。痛快！三大派彻底覆灭，从今往后，这青州地界就是咱们伏龙门一家独大了。听说3日后的庆功宴，那位常年闭关的曹门主要亲自现身论功行赏，更有小道消息说，门主是传说中的修仙之人，这次要赐下仙家机缘。仙缘？难怪各堂口的人都疯了似的往回赶。不过要说头功，还得是咱们那位刚升任暗刺堂堂主的陈拓陈大人。这几天去他院子巴结攀亲戚的人，门槛都快踩烂了。省省吧，陈堂主闭门谢客，谁的面子都不给。人家那等人物，岂是我们能攀附的？这位老头当真是位神人，这清心咒压制煞气的效果竟如此霸道。凯旋归来后，我第一时间去藏经阁寻他，却发现人去楼空。直到我返回当年那间破柴房，在床板下找到了这本册子。他早就看破了我的底细，算准了我会被魔功反噬，留下这门克制杀气的法门，便飘然而去。此人究竟是避世清修的散修，还是游戏红尘的高人？也罢，不管什么来头，这份恩情我陈拓记下了。耗费大量宝镜能量，终于将这套千丝针全部复原，同出一源，共鸣浑然天成。如今炼气4层神念大涨，操控起来总算不再勉强。在下虎威堂赵虎，早就听闻陈堂主年轻有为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
我敬你一碗。陈某不胜酒力，以茶代酒。堂主，这些人可都是冲着你的名头来的，你倒好，连个好脸都不给。呵呵，这位就是暗刺堂的陈堂主，果真是年轻的很呐！我韩某在门里混了10来年，至今还守着个破堂口。陈堂主不过16、17岁，便已和我等平起平坐了，这往后还了得？真是长江后浪推前浪，让我这张老脸都不知道往哪儿搁喽。韩堂主，我倒是想起来了，前些日子攻打千流岛，猛虎堂负责正面强攻，听说伤亡不轻。暗刺堂提前1夜摸掉了他们在东滩的3处暗哨，我只怕贵堂当日要面对的就不只是那些人了。至于韩堂主方才说的平起平坐，陈某倒不觉得有什么。江湖上刀头舔血，靠的是本事，不是资历。韩堂主若是觉得我这个位置坐得不够稳当，随时可来找我切磋1、2。陈堂主说笑了。伏龙门开山门主曹野，1年半的蛰伏，终于要见到正主了。我倒要看看你究竟是何方神圣。炼气8层，足足高出我4层，而且他体表内鬼藏在灵力边缘的古怪波动，与我体内的杀气竟有几分同源的意味。今日乃是我伏龙门大喜之日，能有今日之盛景，非我曹某一人之功，而是诸位弟兄齐心协力，包头嗜血，1尺1寸拼下来的。更要感谢各方势力赏我伏龙门几分薄面，今日不辞辛劳远道而来，曹某在此谢过了。愿为门主笑死！今日论功行赏，凡有功者皆有封赏。暗刺堂陈拓，好，好啊！公卿木岭，你火烧药王谷追兵，打藏剑锋，你破天罡剑阵，更是率800精锐拿下铸剑峡，断去铁剑山庄最后的犄角要地。如此年轻便能立下这般功勋，小小年纪身上杀气倒是不小。想来战场之上冲锋陷阵最是悍勇不过。死在你剑下的亡魂怕是不少吧？杀气，他察觉到我体内的煞气了。若非内甲遮掩，刻苦修习听心咒压制离奇，我今日绝对瞒不过他。门主谬赞，弟子不过是尽了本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自古道法不轻传，仙凡有别，本是天堑。但诸位弟兄随我出生入死，这份情谊重于泰山。今日我便破例一回，赐下一门仙家妙法。此法名为伏龙心法，乃是我糅合仙家吐纳之术与凡俗内功心法所创，寻常凡人亦可修习，不但能强筋健骨、延年益寿，更能锤炼神魂、蕴养心智。仙法，门主赐下仙法来，我等至死追随门主。这曹野身上藏着与我同源的诡异气息，如今又大发善心让凡人去练这等功法，这老怪物到底在布什么局？这伏龙心法乃是曹某将仙家吐纳之法
与凡俗内功糅合为一，即便是凡俗之躯，必可修习。战后收尸的连骨堂，还有他周身那若有若无的古怪气息，这桩桩件件串联起来，往深处一想，便让人不寒而栗。这绝不仅仅是什么延年益寿的善法。待庆功宴散去，我定要这心法好好研习一番，看看里头到底藏着什么迷汤。不过，曹某方才所言乃是此法的好处，但仙家妙法终究非同儿戏，尔等需根据自身情况徐徐渐进，切不可操之过急，逾越雷池。若因自身悟性不足而强行修炼，导致疯麻癫狂，届时便是连我也救不了你们。门主放心，我等自当谨遵教诲，绝不敢贪功冒进。仙家妙法本就该有门槛，门主能为弟兄们做到这一步，已是天大的恩德了。不过，诸位也不必太过担忧，法不轻传，道不虚行。既然曹某将此法传授于诸位，便绝不会放任不管。这1年之内，诸位在修炼时凡有疑问，皆可自行记下。待到1年之后，曹某将在这落霞峰主峰之上正式开坛讲法，为诸位一一答疑解惑。传下功法也就罢了，还要亲自开坛讲法。一个炼气8层的修仙者，放着清修大道不去走，却在这凡俗武林中开宗立派，还要亲自答疑解惑，这份闲心，闲得实在有些过了头。今日既然诸位齐聚于此，如此热闹，曹某还有一事相求。言儿，你上来。诸位，这是小女曹嫣儿，今年15岁。此女确实生得极美，不似寻常闺中女子那般扭捏，带着几分俏皮。今日当众推出，又是何意？怎么着？我们陈堂主莫不是动心了？这眼神，方才还没见你如此认真盯着谁看过呢。咱们陈堂主英雄出少年，这位曹大小姐方才及笄，可不正是郎才女貌？不过据说这位大小姐性子可是着实有些强势霸道，寻常男子连让她多看一眼都难，偏就是个慕强的很的主。咱们陈堂主威名显赫，说不得呀。这位大小姐早就在暗中关注你了。薛副堂主倒是消息灵通，连人家的脾性都摸得一清二楚。不过话说回来，陈某在门中也待了1年有余，倒是从未听闻过门主还有这么一位千金。这有什么好稀奇的？门主乃是修仙者，行事本就神秘，家眷岂是寻常弟子能打听的？门中知晓此事的人少之又少，左右也就是那几位高层罢了。我也只是依稀听我那位在长老院的叔父提起过一嘴，却从未亲眼见过。今日倒算是见着真人了，果然生得一副好皮囊。门主藏了这么多年，今日却当众领了出来，也不知道是打的什么算盘。想必诸位心中都在疑惑，曹某今日为何要将小女带出来示人？此事说来，倒是让诸位见笑了。我这女儿自小便被我视若掌上明珠，她幼时便缠着我要学武功，可曹某心疼她，习武之道跌打损伤皆是常事，哪里舍得让她去吃那些罪？奈何这丫头性子倔。前些时日，我特意从门中挑了数位武功最高、资历最深的长老，让他们轮番教导嫣儿习武。可谁曾想，这丫头跟着几位长老学了一阵，便跑来找我，说什么也不肯再学了。她说跟那些老人家待在一起实在没意思，非要找个年纪差不多的。所以今日趁此机会，我便想着索性让小女自己来挑。在座诸位皆是我伏龙门年轻一辈中的翘楚，总有能入得了这丫头法眼之人。不知诸位
可有人愿意当小女的师傅？都15岁了还从未习武，这曹嫣儿显然没有修炼天赋。曹爷这般大费周章替他寻凡俗武师，倒是个绝佳的契机。这1年多来，曹爷始终闭关不出，我根本探不到他的底细。若能借着教导此女的机会，名正言顺地出入门主府邸，何愁探不出他身上的秘密？嫣儿，前头坐着的可都是咱们伏龙门最年轻有为的，说不定就有适合当师傅的。这位是暗刺堂的薛副堂主，一手快剑罕逢敌手，倒是挺适合当我师傅的，先记下来。你坐在暗刺堂主位上，那你便是那个年仅16岁就当上堂主的陈拓。正是陈某。奇怪了，我原先听闻你年纪轻轻便坐上堂主之位，还以为是个英姿飒爽的少年英雄，可今日一见，你竟长得如此普通，浑身上下也看不出半点出色的地方来。嫌我普通？若是我将体内那炼气4重的能量放出哪怕一丝，你这位大小姐此刻怕是连站都站不稳了。对了，我还听说你最擅长的武功是飞花逐月剑和云鹤九折步，这2门武功可是难得很，寻常人连碰都不敢碰，你却敢一人同时修习，倒真是个奇人。曹姑娘谬赞了，陈某不过是觉得这2门功夫恰好合乎脾性，便捡起来练了。至于难不难，倒没怎么放在心上。罢了，方才我想来想去，还是觉得虽然你长得难看了一点，但你练的那2门武功，我偏偏就最喜欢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师傅了。承蒙大小姐错爱，陈某定当尽力。手肘压低半分，出剑时肩膀莫要绷得太紧。知道了。陈师兄，我这一式练得如何？是不是比昨日进步了许多？勉强能看。我练了整整3日，你就不能夸我一句？曹姑娘，剑法讲究的是杀敌，不是卖弄。你方才出剑时，气息泄了3次，步伐偏了2寸。若是对敌，这般破绽足以让你死伤2回。这1个月来，我始终抱着12分的谨慎，但这曹嫣儿对我的嫌弃全写在脸上，除了练武便是练武。看来，她确实只是为了习武才赖上我，与她那个深不可测的爹全然不同。陈师兄，这一式飞花剑月，能不能再给我演示一遍？看好了。好厉害！可看清楚了？看清楚了。陈师兄，你说以我的资质，要练到你这般地步，得花多少年？曹姑娘若勤加苦练，5年可小成。5年？也太久了吧！到时候我都成老姑娘了。曹姑娘，你为何非要对这武学如此执着？以令尊的本事，便是放眼整个青州，也无人敢动你分毫。你又何必这般辛苦？我爹是我爹，我是我，我可不想一辈子都靠他庇护。再说了，我爹成日闭关，1年到头也见不上几面，就算想靠他，也没那个机会。令尊修为高深，修仙之人闭关久些，倒也寻常。寻常什么呀？别人家的爹，好歹隔3差5还能见上一面，我爹倒好，一闭关就是好几个月，有时甚至半年都见不着人影。他亲自陪我的日子，加起来怕是连1年都没有。所以啊，我还是自己学点本事来的实在。以后就算没人护着我，我也不至于任人欺负。铺垫了1个月，终于到了火候。曹姑娘，令尊能以一己之力创下伏龙门这般基业，又身怀修仙之术，实在令人敬仰。说起来，陈某自小便对仙家之事极为好奇，只是凡人终究是凡人，连仙师的面都不曾见过。曹姑娘身为仙师之女，想必知道不少仙家之事吧？你怕是问错人了。我爹虽是修仙之人，但他从不跟我提及这些事。我小时候问过几回，他不是含糊带过，就是板起脸让我不要多问。久而久之，我也就不问了。那令尊倒是神秘的起。何止是神秘，其实我连自己的身世都是这些年零零碎碎从他嘴里拼凑出来的。据说我爹数十年前曾在青州北边的苍梧镇有过一段露水情缘，我娘是镇上的寻常女子，
生下我之后，两人不知因为什么便分开了。这些年我也不知道他是否还活着，甚至连他什么样子都不记得。旁敲侧击了1个月，关于草野修仙的底细半点没探出来，反倒是知晓了这位门主昔日的风流旧事——苍梧镇寻常女子。这其中究竟藏着什么猫腻？不说这些陈芝麻烂谷子的事了。陈师兄，今日就练到这儿吧，我明日再来找你。曹姑娘慢走，把堂内堆积如山的卷宗和吊钱全数甩给薛铁和方燕。这两人虽有怨言，但看在曹燕儿的面子上，也只能硬生生咽下。至于孙长雄，他对我忠心耿耿，我提拔他做副手，又将大石安排在他手下打杂。有这份救命之恩的羁绊在，就算有朝一日我离开了伏龙门，大石这傻小子也能有个稳妥的靠山。1个月了，这区区数千字的经文，我拆解了数十遍，竟挑不出哪怕一丝一毫的古怪。既然看不出破绽，那便亲自试上一试。泥丸宫，神魂藏纳之所，这功法竟能借用仙家采气的法门，让凡人那脆弱的神魂得到一丝滋养与凝练。凡人不懂神事，根本无法主动淬炼魂魄。草野竟另辟蹊径，创出这等水滴石穿的奇功。哼，脱胎换骨，魂魄凝练，专注力与反应力自然水涨船高。这群蠢货竟把神魂被滋养后产生的亢奋当成了武功突飞猛进的错觉。草野绝不会如此大发善心，他费尽心机让这群手下的魂魄变得更加凝练，到底图什么？半月前，我借祭奠之名去探查，埋了数万具横死尸骨的陵园，本该阴风阵阵，煞气冲天。硕大的万阴冢，一丝阴气都没有。全是空的，炼骨堂源源不断运回山上的尸骨根本就不在这里。传授心法，是为了像喂牲畜一样，把活人的神魂养肥、养壮，战死收尸，只是个掩人耳目的障眼法。那些尸骨残魂，早就被那位曹门主转移到了另一处隐秘的地方，用来做某些不可告人的勾当。曹野已是炼气8层，而我借着100余团残魂，才堪堪突破炼气4层，足足4个小级别的鸿沟，犹如天堑。在这等绝对的实力悬殊前，任何贸然的试探都是在刀尖上跳舞。既然他布下这等养魂大局，我便将计就计，以身入局。我是修仙者，对经文造诣远超凡人，一旦这伏龙心法有反噬之兆，那我随时可以强行切断。至于曹野的底细，急不得。如今我成了曹嫣儿的师傅，借着教导此女的由头，时日一长，总能从她嘴里撬出些有用的东西。待到1年后那所谓的开坛讲法，再看这老怪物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当初在镇东坟地，那邪修留下的2个储物袋，灰色的我已打开，但这黑色的，如今我修为大进，法力浑厚了数倍，是时候再试一次了。断！炼气4层，竟连这禁制的一丝皮毛都撼动不了。那邪修生前到底是何等恐怖的修为，能让他如此贴身珍藏，且布下这等霸道禁制的？里面的东西绝对比阴魂幡还要邪门。当初在坟地，就是你爆出金光，将那邪修的魂魄震得粉碎，蠕动灌注法力毫无反应。这东西的品阶，怕是远超我的认知。不对，宝镜的白光并没有停止。骆老头交给我时，他就是这副模样。如今宝镜还在修复，这意味着骆老头拿到它时，这金珠本就是一件残缺之物。停下！好险，仅仅只是看了一眼那些符文，我的神魂便险些失手。若彻底将其复原，引发不可预知的威能反噬，我连灰都胜不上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
若日后真碰上那位老仙师，被他看出金珠被修复过，宝镜的逆天秘密必将暴露，定会招来杀身之祸。这金珠之事急不得，等我修为再高些，有了足够的自保之力，弄清了其中的利害关系，再修不迟。苦修清心咒多日，盘踞在灵庭的煞气总算被压制了下去，终于能重新修炼了。这1年多来，为了在乱世中活命，维持修炼，我虽竭力克制，却终究不得不将上百条人命炼入这法器之中。但如今突破炼气4层，便有了凝炼阴煞丹之法。只要将无形的煞气强行压缩成实体的丹丸，我便能唤出宝镜，将其无限复原，1枚变2枚，生生不息。有了宝镜兜底，我总算不必再为了修炼去滥杀了。开元藏创曲。残影离凡，若不立刻处置，便会消散。成了，这丹丸之中蕴含的力量纯出凝练，远非从法器中汲取的散气可比，更没有灵药根须那般狂暴。宝镜，有此等源源不断的资源，仙凡之剑，给我破！炼气5层，水到渠成。这大半年光阴，有清心咒护持灵胎，加上取之不尽的阴煞丹，我这修炼速度，若是让寻常修士知晓，怕是要惊掉下巴。陈师兄，你今日为何起得如此晚？我都在院子里独自练了半个时辰了。来了。手腕再抬高1寸，下盘虚浮了。飞花洲月剑，求的是一击必杀。你今日出剑这般绵软，破绽百出。若是御敌，连一招都走不过。不练了。曹姑娘，看你今日这般心浮气躁，连最熟练的剑招都出了岔子，可是遇到了什么烦心事？还不是我爹，他最近真是越来越古怪了。我爹以前虽然也经常闭关，但好歹隔上几个月还会出来见见我，考证一下我的武功。可自打上次庆功宴过后，这大半年里，他整日将自己死死锁在后山禁锢里，连我的面他都不见一次。门主乃是修仙之人，所求乃是长生大道。或许门主正是修炼到了某个突破的紧要关口，不容任何人打扰，这才闭门不出的。什么紧要关头？前几日我实在想他，
便趁着守卫换防，偷偷溜去了后山禁地外。结果，你猜我听到了什么？我爹他竟像个疯子一样在里面自言自语。曹姑娘莫慌，门主乃是通天的修仙高人，怎会轻易出事？不过这等反常确实少见。你当时可曾听清门主具体说了些什么？莫不是在诵念什么高深莫测的仙家法咒？若真是修炼出了什么岔子，那可是关乎咱们伏龙门根基的大事，万万马虎不得。相隔太远，我也听得不太亲切，只觉得他好像是在对着什么东西说话，语气时而阴狠，时而又恭敬。我隐约听到他一口一个老家伙，还有什么师傅的叫着。因为隔得太远没看清，我当时吓坏了，不小心弄出了动静。结果我爹发觉了，他竟直接破关而出，双眼血红，像是不认识我一般，罕见的将我大骂了一顿，甚至差点都要对我动手了。我从小到大，哪怕是犯了再大的错，我爹都从没对我发过这么大的脾气。陈师兄，你说我爹他是不是因为修炼那些仙家功法太猛，导致走火入魔，连心智都出问题了？闭关大年，自言自语，老家伙，师傅。能被曹野唤作师傅的，难不成就是骆老头临终前心心念念的那位伏龙观的老仙师？曹野的背后竟然还藏着一个活着的修仙者。哎呀，不说这些陈芝麻烂谷子的事了。陈师兄，今日就练到这儿吧，我明日再来找你。曹姑娘慢走。曹嫣儿口中的老家伙和师傅，十有八九便是那位老仙师。可若曹野与老仙师是师徒，为何伏龙门上下无人知晓？老仙师又为何人间蒸发？道观被改头换面，成了今日的伏龙门。曹野绝非善类，一个炼气8层的修仙者，在凡俗开宗立派，四处征战，却又刻意控制战局节奏，让双方死伤不断。战后还要大费周章收敛尸骨。这大半年来，我借着心法滋养神魂，那些凡人修炼此法，效果更是立竿见影，精力充沛，旧伤愈合，甚至亢奋到数日不眠。这门功法本身没有古怪，古怪的是曹野的用心。他传下功法，绝不是为了壮大门派，而是需要一批精神本源极为凝练的凡人。至于要用这批人来做什么，绝对不是什么好事。距离曹野许诺的开坛讲法只剩不到半年，是继续蛰伏，还是主动接触一次？陈大堂主，可在院子里？什么堂主不堂主的，孙大哥又来打趣我。咱们都是兄弟，私下里随意称呼便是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不是我说你，陈老弟，你这整日闷在院子里，也不出去走动走动，连堂口里那些小子都快要忘了咱们暗祠堂的副堂主长什么模样了。你看看大石，如今武功精进神速，前些日子跟我过了几招，已经能撑上数个回合了。就是这脑子还是木了点不过无妨，只要再跟着老哥我调教几年，保管让他脱几层皮，变个机灵人出来。多亏了孙叔在旁教导，我才能有今日的几分长进。陈大哥，我都好久没见你了。不错，身子骨结实了不少，气势也沉稳了。大师，你这份韧劲儿连孙大哥都认可了，说明你确实下了苦功。不过切莫因此自满，往后路还长着。陈大哥放心，我一定不偷懒。孙大哥今日怎么有空过来？这不是看你大半年闷在院子里，怕你闷出好歹来吗？老弟，说起来还真是多亏了门主赐下的那门伏龙心法，这仙家之法当真神妙无比。哥哥我如今感觉像年轻了10岁，每日连觉都不必睡太久，天不亮就爬起来打拳，浑身有使不完的劲儿。尤其是最近，不管练什么功，总觉得脑子特别清明。那些以前琢磨不透的招式，如今稍一思索便能融会贯通，怎么练都不觉得累。这等神效简直闻所未闻。不过这功法好是好，
但有些经文口诀实在晦涩，我资质愚钝，有几处琢磨了许久也没参透。想着老弟你在武道上的妖孽天赋，特意过来跟你探讨求教一番。说起来，等我彻底悟通了这整篇心法，便打算手把手教给大石这小子。他眼下年纪小，身份不够，但以老弟你在门中的地位，私下里传他还不就是一句话的事。大石根骨不错，若能学了此功，日后前途不可限量啊。孙大哥，此事急不得。大石如今才多大，筋骨尚未定型，心性也还未稳。此法虽好，就是仙家法门蜕变而来，远非寻常武学可比。他眼下最要紧处扎实打牢，切不可好高骛远。若贸然去练，万一扰乱了心性，反倒得不偿失。大石，你莫要觉得大哥是在拦你的前程。修炼之事，讲的是一个循序渐进。等你日后武功底子再厚些，心性再沉稳些，再学也不迟。陈大哥说什么便是什么，我听你的。大哥一切都是为了我好，我不急着学。也是，大石这小子脑子本来就木，若是被那些绕来绕去的口诀弄得走火入魔，那可真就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了。也罢，就依老弟所言，慢慢来。护住了，只要大石这块璞玉未曾沾染着圈养精神的邪法，便算是不幸中的万幸。至于孙长雄，他已入局太深，我若强行阻拦，只会打草惊蛇。这1月来，我每日照常指导曹宁儿习武，本想着水滴石穿，借此套取情报，或是寻个由头见曹爷一面，探探虚实。没成想，闭关了大半年之久的曹爷，竟在几日前毫无征兆地出关了。一出关便下达死令，召集所有在山的主事与堂主齐聚主峰大殿。这等阵仗绝不寻常。往日议事皆在半山腰偏殿，今日曹爷摆出这番阵仗，难怪这群人心里犯嘀咕，生怕是哪个堂口办事不力，惹了弥天大祸。既然都到了，便都进来吧。是，门主。隔空开门，不过是最基础的驱物术，用来糊弄凡人罢了。真正古怪的是他的声音，刚才那短短一句话，气息虚浮，尾音竟隐隐发颤，仿佛一个久病初愈、元气大伤之人，在强撑着底气说话。参见门主。都起来吧，各自入座。气血亏空到了这等地步，之气。半年前那股若有若无的古怪气息，竟是浓郁到了这等实质化的地步，而且他体内的灵力波动竟毫无寸进，依旧停留在炼气八层。闭关大半年，修为停滞不前，反而被如此恐怖的尸气缠身。这位高高在上的门主，到底经历了什么变故？